扮演完权倾一时、霸气十足的女皇帝武则天，扮演范冰冰投入最新的电影力作，全是古代四大美女之一，唐朝的传奇女子杨贵妃，而且还请来香港四大天王黎明担任唐朝皇帝唐玄宗，吴尊饰演皇帝之子李瑁，三人在片中有许多情感纠葛的爱情对手戏。你家的一切都是他的，你我更不例外。温柔婉约，极尽魅惑。范冰冰在戏里的唯美扮相，让电影还未上映就引起粉丝赞叹，迫不及待想进戏院一探范爷的风采。只是随着预告片的释出，也掀起诸多争议。尤其在最新曝光的宣传海报中，饰演杨贵妃的范冰冰神情黯淡的凝视远方，旁边还题字“琵琶深亭玉宇池”，这正是出自诗人白居易的名作《琵琶行》。不过，杨贵妃生于西元719年，经安史之乱后，以一条白绫自缢，约死于757年。而白居易是772年才出生，两人的时间完全对不上，所以根本不可能出现杨贵妃吟咏他诗词的画面。夜宿六轩中心特别报道。